女明星也要被迫吸二手烟道咳嗽，还以为王楚然一直咳嗽是感冒，结果刷到福生上班路透，发现他脖子上挂了一个防二手烟的空气净化器。剧组吸烟到底严重到什么程度，连女明星都得带净化器上班了。之前总想不通他怎么隔三差五就生病，咳嗽拖了这么久也好不利索，现在看原因猜都不用猜了。而且这个事件火了之后，你猜是剧组的人不再抽烟了，还是让王楚然别再带空气净化器了？所以到底要怎么做，女明星能在剧组里正常呼吸，我们大家也都能拥有正常呼吸的权利。而且干干净净的空气本来就该是标配，不是什么需要争取才能有的特权啊。